So now you know the game. 要跑！乐乐，你慢慢做就好了，没关系。这些没人跟你抢。你们两个没关系，品瑞。不。哦，好。可怜呐！兄弟相传了，时间到了。好。来转快一点。哦，没关系，品瑞故意让弟弟的，标准。品瑞故意让弟弟的，来抱一下，跟哥哥说谢谢，跟哥哥说谢谢。嗯。抱一下拍照。